永先生就位，恭请中国国民党党主席朱立伦先生就位，恭请立法袁飞鸿泰先生就位，恭请立法委员蒋万安先生就位。嵩山祠堂人迎月子娘文化祭，龙神护国祈福法会米龙开光典礼，由嵩山慈惠堂开山宗师郭堂主以及各级长官、各界民意代表，敬佛之香。嵩山慈惠堂开山宗师郭堂主作主见证，由嵩山慈惠堂总策划长李瑞斌委员，随同内政部部长徐国勇先生，以各级长官、各界嘉宾以及各界民意代表、各有公堂祝圣代表，恭向嵩山慈惠堂五条子君母大天尊，恭高上帝广热君母大天尊，无上虚空无量尊大上香，香烟瑞云传自尘，再上香，万民千心打天庭，山上香，金母恩泽通衢，所祈所愿大驾吉祥，请吉祥。全体祝你鞠躬，香入地炉，呈现台基，呈现慈惠平安礼。出现慈惠平安礼，祈愿天地清明永无灾惊，太平盛世国富民贤，再现慈惠平安礼。拜下，祈愿大道流传普天怀德，尊道贵德万物祥和。尊贤，好，拜一拜。今天所有你们手上拿的慈惠平安礼，给大家带回家，能够和睦平安。无上虚空第五无量至尊大至尊，化坛内圣高真，诸天护法，请感恩礼敬三鞠躬礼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，礼成。由嵩山慈惠堂总策划长引领所有的嘉宾前往我们米龙堂。
雄凛凛两岸，哇！杨勇干，谢谢，谢谢。各军将领，要来点亮片。开工点燃以后，由咱上山诸位等香火烟团千万年，哇！众神林正，大家会当荣华大富贵，哇！报警接命，要来点龙口啦！祈求咱华众神林正，大家身体健康。一年四季，清洁平安顺时，百无禁忌。哇！来点龙口。好，谢谢部长。好。
咱的水兵，咱的阿兵娘，今仔日来到现场有足多咱的贵宾，啊，咱的中国国民党，咱的总主席，咱的朱立伦朱主席，啊，还有咱的蒋万安蒋委员，咱自由派会委员，各咱林立华林立华丁委员，各真多吼，咱的议员吼，咱的局长咱各位各朋友吼，尤其我的老同事吼。咱的真多组吼，嘛请委请委员嘛是真意愿，甲咱真多好朋友，歹势我着无可以上好吼。咱所有好朋友，甲今仔所有贵宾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啊，今仔真欢喜，咱来参加三姑牛文化会。牛牛文化会是咱已经变做咱台北，嘛是咱全台湾真重要的一个文化，的一个传统。咱旅游资金保庇台湾，咱的疫情我都控制了足好，所以咱的经济也我都发展，这拢是旅游的资金。所以借着这个机会，今仔日咱旅游开放了解，咱一定把咱旅游资金来保庇台湾国泰民安、风调雨顺。而且嘛，借这个机会，下边来拜托大家，咱大家来共同配合政府。咱为疫情的控制，甲控制得搁较好，咱经济就搁较发展。啊，咱我那要借这个机会，啊来祝福着咱朱伟龙，咱的新民、武林甲众新民，新锐显现，保庇咱台湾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，四时无灾，百世有吉，五谷丰收，六畜兴隆。啊，今天要来祝福咱的朱伟龙，牛血冰心。游客全万里，信徒返天啦！最后，再来祝福咱所有咱的好朋友，今仔日来到这要选举的，大家拢都当选。啊，大家有机就会，母牛拢会甲你一一甲你印准。所以，大家的家庭美满，事业成功，祝福大家，多谢大家，感恩。感谢何牛，谢谢，谢谢。啊，何牛，现场包括蒋万安。个费鸿泰、林奕华、立法委员，咱台北市足侪位咱市议员，啊足侪贵宾，伊现场庆祝代表，大家平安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今天感谢贵人诸位邀请，再一次来到牧牛文化节。啊，过去我参加牧牛文化节的活动，足侪足侪摆，啊拢以感恩的心情。无论我担任市长，还是现主席，还是董主席，都甲所有的信众代表同款，以牛五牛之力，保庇大家会当平安顺时、健康快乐。尤其最近疫情当中，大家拢希望五牛之力啊，照顾台湾，咱所有团员会当度过难关，大家共同都会当顺利、平安顺时、国泰民安。啊，今仔日除了我本人来之外，咱国民党以台北市蒋英雪立法委员、啊市议员，足侪拢来到现场，啊拜托大家多多甲阮照顾、关心、支持，感恩大家多谢，谢谢。谢谢，谢谢台北市长。感谢哈，我们徐国勇部长、陈国定，还有咱国民党的主席朱立伦主席。现场都有费鸿泰委员、林奕华委员，咱所有台北市议员，都有咱宜兰县副馆长，我们建隆副县长，所有贵宾、各位乡亲、士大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啊，今仔日吼，跟我们郭堂主，还有我们贵宾策略长，啊，今仔日蛮就欢迎都来参加雄山朱伟德。五牛文化节活动，伊是每一年咱活动最热闹，伊是是咱地方真大真重要的庆祝活动。首先，我爱感谢咱人主，因为伊伫咱地方贡献足侪，哦做足侪代志。啊，比如讲花火、美丽、关救护车，互咱进户，互咱在家人的囡仔会当读册，该工作人主，我就甘心，好嘛，可以劳碌。啊，其实今仔日，啊，嘛要感谢咱五娘，一直保庇大家拢平安顺遂，
即个疫情吼真严重，嘛希望伊甲咱做保庇，哦，继续甲咱挂钩正常，甲咱大家拢平安健康，发展过正常的生活，互咱经济嘛会当发展，生意会兴旺。啊，把咱伫遮最好，现场咱所有乡亲时代拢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即个活动哦，成功圆满，最好大家感谢，谢谢，谢谢委员，谢谢，谢谢委员，谢谢。啊，各位贵宾啊，各位好朋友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，好。哎，主持人，我代表咱林寺庙环境来参加咱保育文化青年活动，啊，一龙点睛，非常啊有意义。咱蜗牛啊，平时啊施展它的神威，来保护咱的老百姓健康快乐，咱的国泰民安。那么从事经济的社会救济，无助啊，需要帮助的人，做了很多很多善事，大家都非常敬佩咱蜗牛组的奉献，还有我们所有支持。我们蜗牛的好朋友，大家拢更健康快乐。啊，希望蜗牛一旦施展神威，早日把那个疫情啊，除去，那你再过着就正常的生活，经济来发展。多谢各位，祝大家健康快乐，多谢。来，谢谢谢谢来，谢谢谢谢。那首先要在这边哈，要特别感谢我们中山慈惠堂哈。长久以来，从事了很多公益的事业啊，让我们照顾了许许多多的台北市民啊，尤其是一些弱势的族群啊。那每年也做了很多的公益慈善啊，像捐赠救护车啊，像我们当老旧公益的这个住宅警报器啊。另外，为我们年轻朋友办理成年礼啊，为我们的老人家办理老人关怀据点。还有为我们的自然环境，我们办的登山健行、进山的活动。岁末年终的时候，更为我们所有的弱势团体办了一个岁末公益救济健康奖学金的颁发。哦，可以说哈，毕尼桃为丹尼会哈，为做爱心。哦啊，一定我热血英雄，感受到哦我们慈惠堂在我们郭堂主的领导。还有我们所有的委员、所有的志工、信徒的扶持之下，除了发扬我们母娘的慈悲救世的精神啊、哦，那也从事了许许多多的这个公益的活动，得到市政府还有我们内政部啊、哦，每年都会颁奖表扬啊、哦。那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有的慈惠堂呢主动停办道庆。以及在我们小巨蛋的这个音乐会啊，那虽然活动没有办，但是爱心也没有停啊。今年又捐了两部救护车，还有两部警备消防车啊。未来还会做更多啊。在这边再一次感谢我们中山慈惠堂。那最后也祝福祈愿我们今天的祈福大典能够圆满成功。在母娘慈悲保佑之下，我们的疫情很快就会散。啊，现场各位来宾啊，身体健康，回家回家，谢谢。